不用发酵，双手不沾面，只需要搅一搅，就能做出蓬松暄软的南瓜发糕。蒸熟的南瓜加白糖压成泥，加一盒纯牛奶，300克自发面粉，搅拌成浓稠状，无需发酵，倒入刷油的碗里，放上红枣静止30分钟，再开火蒸20分钟即可。松软香甜，营养又好吃。